这些人生重要的时刻，就是你学会的每一刻。这一刻，你知道了，朝九晚五才是公司的福利。这一刻，你习惯了，谎话比真话更有新意。这一刻，你尝试了厚脸皮才能创造惊喜。这一刻，你适应了随时切换不同的演技。这一刻，你发现了最靠谱的还是兄弟。这一刻，你看到了爱情除了默契，也有脾气。这一刻，你明白了，一无所有也是无所畏惧。这一刻，你决定了绑住属于自己的甜蜜。上一刻，这一刻，下一刻，每一刻都是刻入心里的印记。佳敏，心系美。